大家好，我这颗盆栽的大南瓜前几天刚刚给它从顶端打顶，打顶之后呢，这两天它又从底下这里长了一条侧枝出来，这条侧枝呢也很长了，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一条，这条是主枝，这条是侧枝。那么像这种盆栽的大南瓜，我们一定要控制这条侧枝不能给它太长，大概保留三片叶就可以了，然后呢从顶端的这个位置要给它打掉，这样的话就可以让它不继续的往这边生长，养分呢就会集中在这一条侧枝这里，让它这些花开出来品质更高，挂果品质更高。如果说我们给它继续的生长的话，由于这个盆太小，养分不充足，那么挂出来的瓜呢就会变得更小。大家看上次打顶的这个位置呢，已经开始冒出了很多的这个花芽出来，像这种花还分辨不出是公的还是母的，如果是公的，那么它是不会结果的，是母的话它就很容易挂果。所以我们盆栽大南瓜首要的任务就是控制它的株型，不要给它长得过长，不要给它长得过大，这样的话呢才能保证它有足够的营养来长一些小瓜出来。好了，这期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